天这么热，天天出去钓鱼，天天空军，你是出去美黑吗？也没有特别黑吧，还好。会上雨，总会上雨的。下午给你钓一条大的。这几天也太热了，天气预报显示有40度，但让这个太阳晒一下，我估计都要熟了。水是退下去了，但温度上来了，受不了。之前大杆鱼就在这里钓的，我对这里还是比较有信心的。你看这里还有下地笼的，边上都是水草，特别浅，这位置得远投才有机会。快搜，大跳，云收加小跳，结果还是一条都没有。我相信，只要饵在水里面，那就还有中鱼的机会。只要我不断的去坚持，不断的努力。这也太晒了，休息一下。中鱼了，中鱼了，终于来了！这个不小哎，太刺激了，这出现。什么怪物啊，好难拉回来。1.5的线上了100米，跑不了了它。现在还看不到它，再往下打啊！完了完了！等一下没线，再多的线也不够这么粗啊！清杯了，等一下。天哪，太有力了，这鱼。哇，好重，好有力。蟹力已经锁得很紧了，手拉的时候是拉不出来的，没想到这鱼还给它拉出来了。这下它跑了好远啊，慢慢给它拉回来。现在只能看到一点点尾巴，黑色的。好重，终于是拉回来了，我都累死了，手都没劲了都。这条鱼好大，直接给它拉到边上来，保险一点。还有力垂死挣扎。淡水鸡涕，哇，这鲢鳙怕是有10来斤，肯定是有的。哇！朋友这边也上鱼我操，了。正口！我操，鲢鳙正口！我操！我操！正口鲢鳙，牛逼呀！哇，这条好大，这条好大！哦。深水炸弹啊！这条好肥呀、从上午钓到了傍晚，看这夕阳太美了。再钓一会儿就可以回去了。看一下今天的渔获，2条大花鲢，好黑啊，它俩比我还黑。这个鱼好吃，雄鱼。我们条肚子为什么那么大？里面吃的东西多嘛。我这个长一点，它那个短肥一点。这个鱼头的那个，这半边要炖一文了。呀
啊，豆腐都不用买的了啊。吃半天就可以了，半天天吃一餐，搞点粉丝把它豆腐。一个头都够了，还要半边。对吧？半个头哦，半个头就够了呀。这么大了。一个头就吃不多。那人多吃一个头吃得了。对你冰箱家里就3个人，2、3个人就吃半个头。是。都在这里哈。嗯。19斤。这肚子不大。19斤。19斤。19斤。前面说话是我说大声了。